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各位请坐。我们在带小孩的时候会玩一个游戏，叫做"请你跟我这样做"。然后呢，这里，好乖啊！然后，请你跟我这样说，我会跟你这样说。那年轻人玩另外一个游戏叫做寻找领袖哈，就是有一个人呢，被邀请到外面去，然后我们就开始找说，等一下谁是领袖，他要进来猜领袖。看起来都蛮容易哈，一个是跟我这样做，那一个是猜领袖哈，都是很简单的游戏，都在找一个领袖。不过那是很简单，但是生命是很困难的，它没有那么简单那么容易哈。如果那么简单那么容易哈，好像应该就可以这么简单，可是又觉得好像不会那么简单，对不对？在我们的生命里头，你要跟随一个人，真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因为我们的生命是不容易的，不简单的，也没有另外一个人可以代替你去走那一条路。即使你的生命、你的路程看起来就像你的伴侣，认识你的有人说："哎呀，他是我的这个属灵的同伴。"他也没有办法完全能够了解你的感受、你的处境、你的难处。不要引起家庭革命，但是我相信我这句话是对的，对不对？因为我们当中有很多是结婚的人，你很清楚嘛哈。你的另外一半真的完全了解你的处境吗？好，不要引起家庭革命，回去有人会回家会被跪算盘啊。好，我们今天要看整个的福音哈，整个的经课，因为今天的经课是非常的丰富。那我们其实有4段圣经哈，第一段是路加福音，这几个圣经其实是交织在一起的。在路加福音里面谈到一件事情，叫做跟随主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不知道当你读了这段圣经的时候，你的感觉怎么样哈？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吗？对不对？耶稣说："无论什么人到我这里来，若不爱我胜过爱自己的父母、妻子，还好没有写丈夫、儿女、兄弟、姐妹啊，不知道为什么哈，真是自己的性命就不能做我的门徒。"那如果我们第一眼看到这一段圣经，就可以很想把它删掉好了，对不对？怎么可以这样写呢？你不叫我们要爱人吗？主，你不是叫我们要爱我们的兄弟姐妹、我们的家人吗？怎么会这里说若不爱我胜过爱自己的父母？为什么你要摆在第一位呢？我们很希望他能够把他的道，耶稣把他的道讲得简单一点，福音容易一点，甚至比较好促销一点，对不对？我们现在的社会就是你能不能促销它哈，比较容易一点。而且我们有时候邀请人家来听福音啊，今天我们也有一些老师来做礼拜。我就在考虑说，我是要不要讲这段圣经好了，这样子哈，比较不会太困难。可是圣经就在那里，为什么耶稣不能让它简单一点呢？为什么不能容易一些？甚至耶稣还说："凡不背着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我的，就不能做我的门徒。"那如果他希望成为一个受人欢迎的领袖，一个受人欢迎的这个带领者，他是不是把标准放低一点？不是更好？但他没有他要我们这些对他有点兴趣、想要跟随他的人，了解他到底如何跟随，跟随他的代价是什么，他到底是一个怎样的领袖，他要我们做怎样的选择？耶稣的邀请到底是什么？在今天的旧约里面，我们看见另外一个图像，就是上帝邀请先知耶利米去一个陶匠的家。我想这不会太陌生哦，就是做陶的，雕塑。那去看他做什么呢？这个人正在转盘上做器皿，就是在雕塑那个泥匠呢，用泥做的器皿在他的手中做坏了，他就用它来做别的器皿，然后照着他看为好的去做。这是一个怎样的样子？到底上帝要耶利米先知看什么，要他什么？在这个圣经后面说，以色列家跟神的关系，以色列家以及所有的列国列邦跟神的关系，就像陶匠跟他手中的泥一样，做一做，不行，再换。我们也是这样，我们也是上帝手中的泥，很难哦，因为各位泥巴，你们会讲话吗？对不对？
你一定不会讲话，对不对？你如果是在陶匠的手中，你一定会哀哀叫，我很痛苦，我可不可以不要被你塑造成这样？可是我们是如此嘛，对不对？我们常常不容易顺服，我们不容易听话，然后我们还要抗议。我们觉得神的手在我们的身上太重，我们发现上帝在雕塑我们。这就让我想起在约翰福音里面有另外一幅比喻，就是耶稣说的，他说我们的生命就像这个花木一样，而上帝就像园丁。那园丁，各位我们有人种花，对不对？有人种树，对不对？不管有没有，或者我们这个外面有很多这个在种树的吴贝贝，你有没有看过吴贝贝从来没有拿剪刀剪它？不可能，他一定修剪，而且你还有时候觉得他修剪完的更漂亮，开得更好。被修剪的时候是不舒服的，所以有人说哈，当园丁在修剪他的花木的时候，其实是园丁最靠近他的花木的时刻。再说一次，当园丁在剪这些花木的时候，是园丁最靠近这些树木的时刻，对不对？如果它很遥远，哦，这样是剪不到的，对不对？我们都出一张嘴巴，但是吴贝贝一定要靠近它，而且要小心剪。主是这样子，在修剪我们的生命的时候，他也是很靠近，他很小心，他的手碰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他的生命、他的爱、他的恩典就触摸我们。所以就像陶匠一样，他在雕塑泥的时候，他的手是跟这个泥在一起的。今天的诗篇139篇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诗篇，如果大家有机会回家看一下哦。这个诗篇非常的亲密，讲到上主跟我的关系。诗人这样说：我坐下，我起来，你都晓得；你从远处知道我的心思意念。我躺卧，我睡觉，你都细察。你深知我一切所行的。我们是他所造的，每一个人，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都是他的。主认识我们，知道我们，明白我们，所以他不会把我们丢下。也许你是一个不太乖的泥巴，但是上帝还是爱我，因为还用他的手触摸我。这个诗篇回忆了整个刚刚读的旧约，上帝是这样的爱我们，了解我们，认识我们，我们都在他的手中，每一个人。有些时候我们觉得啊，那可能上帝审判我们，因为我们做错很多事情，我们觉得不配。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主是这一位慈爱的父亲，他不是审判官，他不是审判官。今天我们有很多的老师在做这个开学礼拜，也许我们有些时候会计算一下小朋友的成绩，但是更多的时刻我们是爱他们，我们看见他们的成长跟改变，我们的心是开心的。这就是我们的主啊，我们的父也是如此，他爱我们，他雕塑我们，他修改我们，他修正，但是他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要引导我们，带领我们。在今天的腓利门书里面，是整个圣经里面最短的一章，没了，它只有一章哈。所以今天要读这个经课的时候，我其实跟圣红有讨论说，要不要写腓利门书一章哈，因为它没有第二章啊。好，但它就是一章，而且只有25节。我们今天读了21节，我们继续快把整章都读完了，就是这一卷书都读完了。那这一个整个腓利门书哦是很特别的，因为它谈到一个故事，就是腓利门的一个奴隶叫阿尼西摩阿尼西姆偷跑了。他可能是偷钱，因为他本来是这个家庭的这个奴隶。知道当时他们时代那个奴隶是要被落上记号，就是而且你是属于主人的，你不能偷跑，更何况他偷了钱跑出去了。后来他到罗马的时候遇到了保罗，保罗就带领他成为基督徒，然后他也跟保罗住了一段时间。我们刚不知道没在听，我们刚才读经的人有讲这个啊，保罗说我这个年老的保罗，请你帮我。那保罗就请这个阿尼西姆回去到腓利门的家，要面对过去的错误。同时呢，他也要求腓利门能够接受阿尼西姆，不仅把他当成是一个奴隶，而是把他当成一个主内的弟兄。
这封书信很特别因为我们在整个的书信里面很少看到一个这么个人化的这个书信就是一封信，就当时早期在教会当中的一封信，非常的个人。当然，我们也知道菲利西姆，因为菲利门本身是一个应该是个有钱的人所以他的家某个程度也开放给当时的弟兄姐妹作为教会。所以这封信其实在当时的初代教会里面保留下来，其实应该是有它的用意。那么要表达什么呢？在早期的信徒里面也会遇到这样的困难对不对？因为我相信菲利门是一个有头有脸的人，而他家的奴隶又不是只有一个很多个奴隶，他们有一个奴隶跑出去了，偷钱跑出去了，这要成为基督徒回来，保罗跟他说你要接受他，就像主内的弟兄姐妹一样，饶恕他，接纳他。这是一个平常的事情，但是却在这里我们看见保罗在跟腓利门说，我们的信仰不单只是在嘴巴上，我们的信仰要活在你的生活里头，是不是挑战？是挑战的，是挑战。说都很容易，做是很困难。这是今天的整个所谓的经课。那我今天其实用一个比较我平常不是这样讲到的方式，所以你们就有点怪怪，对不对？在我在彼得堂实习，但是我大概20年前左右在这个彼得堂当传道的时候，柯牧师就跟我分享他的讲道方式。他就跟我说，当然不是跟我说，他在讲道中就有分享。他说，我们常常在我们生活里面，其实我们有很多的经课，我们有4个经课：旧约，然后书信，然后有诗篇，然后还有福音，还有祝语。可是常常我们只有读一个经课，就是福音，就是我们在讲道的时候，或牧师只有选择一个经课。可是我们忘记，其实我们有这么丰富。所以那时候跟牧师就跟我说，你可以试试看用这个方式叫做出前菜。我们现在很喜欢吃那个什么陶板屋就这个这个前菜就已经很丰富，到那个主菜的时候就是我吃不下所以这个就是前菜刚刚就是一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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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前菜。但是这个前菜里面其实要丰富我们的整个经课以及整个的信仰，以及到底这个圣经要告诉我们什么。所以今天的圣经里面要说门徒跟随主的人是一种呼召，是被邀请，英文叫 calling。我其实比较喜欢英文那个字 ，call 是什么？打电话。calling 就是耶稣邀请你，打电话给你，呼召你，邀请我们来成为一个门徒。这个主不像一个广告商他就来 sell 卖你的东西，然后告诉你说，哎呀，我的东西一定很好我们记得去年的这个烤肉，这中秋烤肉的时候，我们的年轻人派2个代表跟一个我们的可爱的中平，然后跟这个另外一个是叶玲的朋友这个他们叶玲的朋友是做这个保险业很会卖东西，我们要他们2个人去卖1把雨伞然后看谁卖得多这样子当然这是就是一个玩笑的方式，但是你可以知道我们现在是生活在一个很消费型的社会，我们的广告不知道各位有时候连我家的妈妈也是一样这个一开电视，然后看到那个上面只要某某台在买什么，他就跟我说，看我都很想去买真的你需要吗？可是很有趣，就是广告会让我们感觉就是你很想买它的东西。可是为什么耶稣不像广告商？为什么要讲那个这么困难的东西？无论什么人来到我这里，如果不爱我，胜过爱自己的父母、妻子、儿女、兄弟姐妹，甚至自己的生命，或者耶稣为什么不能像一个政治家一样，一个政客告诉你说，如果你投票给我的话，将来我们的台湾会怎样？我们最近有一些人开始有点失落因为新的政府好像有一些不是如他所说的这个样子。这耶稣好像没有给我们这样的想法，因为那个政治家说了一个美梦，我不是讲台湾，我讲所有的政客的人几乎都是如此。他为了让你能够投他一票，他告诉你一个非常好的未来。如果耶稣像一个政治家，大概没有人会投他耶稣讲的这么白，对不对？
你要来跟从我，然后你要爱我超过一切。我想，耶稣其实更像一个导游啊，或者是一个登山的带领者。这条路他走过无数次，就好像上礼拜在跟大家分享说，我跟杰凯去爬山，那我记得印象很深刻。杰凯一开始跟我爬的时候就跟我说，这条路我从小就走过，我爸爸都这样跟我说，再10步，再一下下就会到了哈。我都笑他骗我哈，他就跟我说，可是我爸爸骗我，我都可以走得完，我相信我这一招应该对你有效。很有意思啊！我们的生命里程其实有点更像爬山。我们的生命旅程比较不像广告商，因为广告商可以，我们用很多的广告告诉我们，你们可以怎样过得一个好的生活。可是只有耶稣，就像一个登山者一样，他走过无数次，他走在这一条路上，他告诉我们这条路他去过，而且来来回回走了很多次。我记得我在爬山的时候，我其实很害怕啊。上次有讲过很害怕，所以我每次都会很小心的看杰凯走在哪一块石头上，然后我要踏在那一块石头上，因为我不想让我自己滑下去。可是真的，我就发现我每他，而且他有时候会跟我讲说：“牧师，你要走这一块哦，因为那块比较滑，那块比较高。”其实他是个年轻人嘛，他就一个箭步就上去了。他为了我，还这边跟我讲哪一块。真的觉得就像我们的主一样，当你要爬山的时候，你要带很多东西吗？当然越轻省越好啊！你要把不太重要的东西丢掉啊！但是我们丢的时候很痛嘛，哈！你在觉得那些东西好像什么都需要，什么都要带上去。如果我们真的想跟耶稣走这一条路，我们想要明白这是一条生命的旅程，我们要知道有些东西要放下，有些东西要舍弃。有些东西是我们愿意跟他走这一条路，这是一种选择啊。还好我们的主比这个张杰凯更好啊，但是就是这么的好，他知道我们，因为我们是他造的，他是一个泥匠，我们是他手中的泥，他知道我们的心思意念，他离我们这么近，他知道我们所行的一切。我们跟随他，也不是口头上说的，不是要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就像腓利门一样，不跟从这个社会世俗史书的方法，而是用一个基督徒的方式来跟随主。有时候是一些不太容易，也比较棘手。我常觉得，如果真的你要做一个基督徒，是要做一个很真实的人。有时候你会面对心中有一些的挣扎。我记得曾经有人跟我谈过，而且在外堂的时候有人跟我谈过奉献。他说：“当你要奉献的时候，你要痛，就是你能够摆上，你愿意。”那我们又在想说，也许上帝给人的呼召，就是给那些小小的人，小小的一群人。所以有人就把教会的人分成信徒跟门徒。其实我不太喜欢这样分哈，因为我知道，上帝耶稣从来没有呼召信徒，耶稣呼召的全部都是门徒。每一个人都是，而且更有趣的是，在这条生命的旅程，也没有人选择我要走，我不要走。当我们一出生，我们就在这个生命的旅程当中，我们就在这个旅程当中，没有一个人是例外的。我们都在这个属灵的战役里面，所以每个人其实都要回应这个呼召，每个人都接受这个邀请，只是我们愿不愿意来跟随耶稣。我们愿不愿意来跟着这个很厉害，以及走过无数次这个爬山的高手？我们是不是愿意听他的指示？我们是不是愿意跟随他？我们是不是愿意按照他说的这一步、这一步、这一步这样走？我们的选择是什么？这段圣经是一种挑战。刚不是说有人就说最好把它拿掉，不要留在这里。当中很多人出国。包括刚回来的陈牧师跟师母，你们出去的时候会把你们所有的家当都带着吗？当然不会。你就算想带着，你过海关都过不了，对不对？因为你的suitcase、你的行李太重了。我相信每个人要出国的时候，最头痛的一件事情是整理行李。
而且呢，如果你要去国外住个几个月的时候，你更头痛，你到底要带什么？冬天的衣服、夏天的衣服，你不会把你们家的名画带去吧？虽然你很喜欢它，你不会把你们家的狗带去吧？虽然你很爱它，你会把这些东西放下，但是你要记得带你的护照、你的签证。如果你去一个陌生的地方，最近很喜欢带手机，对不对？但是你不要只把手机带去当装饰品嘛，你要拿起来查查地图，你要知道如何走。最好有一个人曾经去过的人可以陪你一起去，在这个路上转机的时候，那个人可以替你做所有的事情。生命是一个旅程，我们的生命是一个旅程。耶稣是我们最好的导游，陪伴我们，帮我们做好一切的打理。但是告诉我们说，不要把你们家的狗啊、猫啊，以及把你觉得很重要的那些名画，那个不要带了。所以你想带它，可能过不了海关，因为你爬不上去。你需要把那些东西先放下，要把它放在生命的首位。耶稣不是政治家，不是政客，说说就算。他不是广告商，卖东西。至于你的售后服务是你的事情。主是这一位爱我们的上帝，他告诉我们不用害怕。他是一个很有经验的登山者，他邀请我们一起走上这个生命的旅程，勇敢去迎向生命的挑战。不仅如此，他陪伴我，每一步告诉我们要怎么走，要怎么行。他跟我们同行同在。你的伴侣不能分享那些很深的你心中的挣扎、痛苦跟难处。我们都有生命当中一些我们过不去的东西，但是主是创造我们的上帝，他知道我们，他了解我们。在生命的旅程当中，让我们学习跟随他，走他要我们走的路，把它摆在生命当中的首位。如果你的手机是你生命中的首位的话，让那个手机就像圣经一样，可以让你常常去查考他的话，认识他，知道他，并且把它当成我们生命当中的导游，每一步让他来带跟随。那是一条蒙福。这段圣经是一个挑战，但不是只有给基督徒，是给我们所有人。在我们生命的旅程当中，我们都要做这样的选择，选择听他的话，让他带领，跟随他的脚步走。所以我口中的言语，心里面